果身边有爱打呼噜的人，那一定要注意了。长期和打呼噜的人一起睡觉，会导致入睡困难，心血管疾病发生概率上升。能长期忍受呼噜的，不是忍耐力强，是真的在透支身体，对身体有很大伤害。伴侣打鼾的人，入睡困难风险是伴侣不打鼾人群的1.67倍。和打呼噜的人一起睡觉，每小时平均被吵醒21次，最高34次，睡眠严重碎片化。大多数呼噜声在60到80分贝，尖锐时超100分贝。从45分贝开始，噪音每增加10分贝，心血管疾病发病风险就会增加。